看极客闲谈，把英语学好，考试心不烦。我们今天又继续学英语，一个月一次嘛。这个月又到了，我们累积了很多球鞋，然后每个球鞋呢都有自己的名字，然后有自己的一些含义在里面，然后顺便还可以说一说一些我们遇到的一些阅读材料啊，比如说韦德的这个鞋里面的一张这个卡片啊，手写的卡片，还有斯塔德迈尔这双鞋里面的这个鞋盒说明书。然后就是听力方面，我们其实没有找到特别多材料，我找了一些老的那个听力材料，大家可以看一看。然后也跟耐克的整个这个设计研发有关的。另外就是这个读音上我们会首次加入西班牙语的读音，屌不屌？开始了啊。先说的是 Marquee 这个球鞋，其实在最后我也跟大家说了，这个单词很有意思，它其实是个名词。它名词最初是来源于形容那个剧院门口的那个一个招牌的顶，还有那个酒店门口那个大堂门口的那个一个顶，然后它还形容的是户外的帐篷。大家可以看很多下午的那种婚礼 party 啊，西式那种婚礼 party 会搭一个帐篷，然后还有一些篮球场现在办在户外的会搭一个防雨的那个防雨棚，所以它一直以来是用来形容一个物体的啊，一个建筑物的一个部分的或者是一个东西的。那到后来呢，慢慢的变成了形容词，因为在招牌上会写很多字啊，比如说那个酒店的大堂那个前面那个顶上空空的放在那也不好，对吧？我就写个字。剧院也是的，把今天要来什么明星啊，或者是那个预告啊，或者把剧院的名字就写在那个牌子上。所以那个招牌变成了一个很亮眼的东西，然后慢慢的就演变成了一个形容词，形容比如说有名气的、非常流行的，就变成了非常有用的一个单词。但它其实最早是源自于法语，法语其实它的一个 base 啊，都会说不是说词根，是一个 base，是 March，3月份那个 March，March 其实最早叫三月，是因为它源自于好像是源自于火星马尔斯来表示这个三月份。那然后这个 march 还有别的意思，就是说走路啊、行军啊，还有一个是边界的意思。那这个边界的意思，可能就跟当时有一个 march 还有一个意思有关。march 在那个法语中叫 marquis，marquis，那个 s 在法语中是不发音的。marquis 其实是有侯爵的意思，侯爵是介于那个爵士和那个 noble 贵族之间的一个那个地位。所以大家这也是可以大家举一反三，就是大家以后学英语。可以一直把这个单词的这个源头给找到，找到以后慢慢的去理解它。哦，它是这么变过来的。我刚说的那个东西很抽象啊，比如说户外的棚子啊，或者什么那个酒店门口那些招牌，它其实还有一个方法，就是可以搜，然后点图片，你就能够看到这个单词所指的那个物体是什么样子的，就不会再需要看一些很概括的一些很抽象的一些纯英语的描述。这个单词在那个中文百度上你是很难查到的，就查到大概是一个什么。盖子啊，那种意思啊，但那个很抽象，所以大家劝大家用英文的那个搜索引擎查，但是不要用 Google，因为 Google 被封了，对吧？所以我们用 Bing，用那个微软那个 Bing 去查，一样能够查到这些东西。首先放在最开始说，还是对这个鞋的这个名字用得好，就是它首先又能做名词，又能做动词，然后还挺冷门的，这个词的用词频率不是特别高，因为大家一般说詹姆斯就是 famous 啊，然后 superstar。或者是说一双鞋特别特别好，就 shining 啊，fashionable 啊，用一个很复古的词，然后把这个鞋复古的造型跟它匹配在了一起，然后呢，又让这个鞋，因为这个鞋本来就很亮眼，又让这个鞋有一种招牌的感觉，然后又是用的全掌 boost，又把它的招牌科技给拿出来了，阿迪达斯的招牌科技。所以在这一次的这个球鞋英语节目中，我首先就说了这个单词这个意思，它整个和这双球鞋的这个取名都搭配得非常非常好。我觉得比以前的，比如说什么 Ultra Boost 啊，这比较简单的，但是有含义多了。好，我们再看后面的这个希腊语，后面这个希腊语是 Alpha，因为我们说了一双鞋叫斯蒂达因的那个 Adidas 叫 Alpha Edge，对吧？Alpha 其实就是英语字母的 A，或者是说希腊语的首字母 Alpha，它其实也是一个很有意思的单词。大家都知道，比如说游戏啊、软件都有 Beta 版本，对吧？测试版、公测版，那其实 Beta 是那个希腊语的第二个字母。第一个字母才是阿尔法，那所以很多内测版本是叫阿尔法版本，所以这个阿尔法也有自己这个含义。那其实阿尔法在球鞋圈中，或者是整个这个运动鞋的命名中是用的很广的，包括阿迪达斯的阿尔法 bounce，还有它那个紧身衣线叫阿尔法 skin，然后还有耐克其实还有阿尔法 project，对吧？就阿尔法这个词，感觉被用的很烂了啊。
但是实际上现在还在用，就证明这个词其实很经典啊，classic 很值得回味。再说到 edge，对吧？alpha edge 为什么用的 edge 呢？edge 其实一般是用的边缘啊，或者是这个边的这个意思啊。但其实 edge 在高科技的，比如说领先科技里面有一个词汇是很固定的搭配，叫 cutting edge technology 或者 cutting edge 什么什么东西，就是形容是一个尖端的、高精尖的，然后领先的、先锋的一个意思，不是说。Cutting edge 不是把边缘切掉啊，不是这个意思。有可能是因为那 cutting edge 是那个，因为那个刀的边缘很尖，或者你去切的时候那样很尖那个边缘，所以才会引申出这个尖端啊，这个先锋的一个含义。所以大家要记住 cutting edge technology 或者 cutting edge 什么什么东西的时候，就是说这个东西很领先、很高科技、非常黑科技。所以这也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固定词组。所以用在这个 alpha edge 里面，再加上这个四 D 跑鞋，大家一看啊就懂了。所以它这个名字也命名的很好，达到了一词多义，然后又组成了一个新词的一个效果，然后让大家能够记忆深刻，然后大家顺便还能够学学英语单词。然后后面一个也是希腊语啊，这个是叫 millennium，就是太那个麦迪那双鞋不叫千禧嘛，麦迪千禧，它其实那个后面那个词叫 millennium，millennium 就是1000年的意思。好，我们再说一个还是希腊语 chrome。大家还记得我们说皮蓬那双鞋的时候吧？我们说的中底 TPU 片是用的 Chrome 金属材质的这个质感的颜色，Chrome 颜色。其实 Chrome 大家知道更多的是谷歌浏览器，但其实它并不是那个意思，它实际上是有一个很严肃的含义的，就是那个元素周期表里面那个铬金属铬这个材料。金属铬这个材料是大概几百年前一个法国科学家发现的啊，在一堆西伯利亚的这个红色矿石里面发现的。发现之后，他就觉得，哎，这个材料怎么能跟这么多金属混合在一起，然后能够发出不同的颜色？然后他就用了一个希腊语的这个 chrom 这个单词来命名。那这个单词，意思就是颜色。现在英文中还有这个单词，这个单词也是用于说，也用于表示一个颜色的质感，它的色调或者它的深浅，表示一个这个意思。所以这个 Chrome 为什么浏览器？大家看那个 logo 是一个调色盘，我觉得可能跟这个有关系。那其实大家在记忆这个 Chrome 的时候，就会更加多一层这个含义，然后能记得更清楚。大家英语课也得上，化学课也得上，说哎，我们一个单词把化学跟英语都学掉了，然后以后上课的时候还能跟化学老师给他们是吧？刚两句，还挺有意思的。最后就是 Taco，Taco 其实就是说了是那个 rapper 的一个代号，但其实就是墨西哥。卷的意思，因为墨西哥有很多很多好吃的东西，一想起来又想吃了，午饭还没吃。然后那个墨西哥卷，大家应该在什么肯德基应该都吃过，就是一个卷，然后里面放一些肉啊、菜啊，然后加一些酱这样子。然后这一次欧文的这个鞋中，大家看那个设计，有一点那种类似酱汁从那个鞋上流出来那种感觉，其实就是有点像玉米饼啊或者这种饼流出来的这种酱汁的感觉。它其实设计也跟这个有点关系的，我后来才查到的。但是关于这个 rapper，我还是说一句，就真的大家知道的不多。然后我觉得也有人怼我们说这个，我们对这个 rapper 不尊敬什么的。我觉得如果我那句话说过了，那可能我要道个歉。如果真的有 Taco 的这个歌迷看到我说那句话，那我跟你道个歉，那我觉得我说错了。但是如果我那句话主要还是针对更多的是炒鞋的人，就是在利用这个大家不太熟知的一个概念嘛，那个炒起来就是啊，你限量啊，这个配色很少，首发就去炒这个颜色。让很多人可能很难买到他们喜欢的鞋，所以我就会觉得这个事情它是很畸形的，所以整个这个事件，大家还是要想一想，我表达的其实就是那个意思，就是觉得大家不要太因为一个大家不熟悉的概念去炒作它。好，我们现在来到发音部分，这个月说韦德的鞋，这让我想起一件事情，就是我在读大学的时候，那个时候韦德刚刚出道，我说哎，老师你知不知道？我说那个 Hey 什么 Teacher，我忘记他名字了，Do you know NBA？player from Miami Heat, his name is Donny Wade。然后那个老师说 No，他说你说的是不是 Dwayne Wade？还他说把那个 N 发的有点像你 Dwayne Wade。我说哦，是的，是的，就是他 Dwayne Wade。我不知道有多少人会一次性读对这个，但是我肯定是第一次没有读对，所以我还记得这个故事。好，我们再说一个很有意思的，欧文的鞋我们说了，对吧？虽然欧文的鞋不怎么样，但是我觉得我们还是要比较中立一点，就是因为欧文这个人还是很厉害的。我们可以说说 Kyrie Irving 他的名字，很多人读欧文，我觉得会发成 Kyrie Irving，但其实他那个重音其实偏向后面 Kyrie Irving。再看看后面的阅读，阅读这次我们主要是说韦德的这个
手写卡片。你看啊，它第一句开头是 To my amazing fans in China， 这个写信就是有这种格式啊，一般是一个逗号，不是冒号，就是大家以后写邮件也要记得，写英文邮件 To 什么什么不是冒号，是一个逗号。然后 Thank you for all of your support over the years， 这个啊，我觉得大家就是可以学一学。一般大家会说 Thank you， 然后写一句话，就 Thank you 一个逗号，或者 Thanks 什么什么写一个逗号。他这里用了一个句子，大家看一下， Thank you for all your support over the years， 还没完啊， And for being a part of my 16 year journey in the NBA， 他补充了一下，等于是把这个 support 对吧，其实是补充这个 support part of my 16 year， 我16年的 NBA 征程中的一部分，就因为没有 fans， 没有这些粉丝的支持，他的生涯是不完整的嘛。啊，大家可以看 NBA 不是 in NBA 啊，是 in the NBA 啊，就是有个特指的这个名词的，而且在 NBA 前面那个 the 不读 the 读 the， 整个这个写的这个手写里面非常喜欢用 and， 而且这个 and 是跟在这个逗号后面的，逗号你就注意啊， and 后面的东西不能成为一句话， and 后面这个东西你看它没有一个动词，动词的地方就加了 ing， for being a part of my 16 year journey in the NBA， 如果不加 ing 就变成一句话了， and be a part of my 16 year journey in the NBA， 这就不对了，所以逗号后面不能再接一句话了，也不能用其他，起码不能用 and 来连接一句话。然后这里是 I am unbelievably grateful for the career I've had， 又一个逗号啊，但是他这句话应该来说我非常 I unbelievably， 就是我非常，就是我都不敢相信啊，对，用一种这种就是一种感谢这种上天，或者是感谢这种运气啊，感谢生命啊，感谢命运啊，所以他已经很 unbelievably grateful 了，就是很感激了。And for each of you that have been with me every step of the way， 所以又重新说了一遍啊，每一个粉丝啊对他的这个重要性，然后跟着他走过每一个阶段啊 ，every step of the way， 因为他也换了好几个队，大家可以学一学，把这个结构用好了以后写文章还是可以的，就是逗号后面加个 and， 然后重复的表达一些你想要强调的东西。You've motivated me to be a better player， 就是其实是球迷激励他 ，supported me。你看这里就没有用 and 了，它是 supported 和这个 motivated 是对仗的啊，就是说等于是一个动词又一个动词， supported me through the ups and downs and helped me， 就是帮助我，你看 helped supported motivated 全是对它有正向的这个帮助的这个动词，这个大家可以记住，反正它很口语化，大家都能看得懂意思，然后句子和词都是用的最简单的词，所以大家也会觉得这个东西很有亲近感，不会像以前我们读的那个耐克鞋盒上那种高科技单词写得非常高冷，所以大家在写文章或者是写东西也可以注意你的用词用语，越口语化越简单，就让你的看这个信的人或者看你内容的人看你邮件的人觉得你跟他更像是朋友。然后 For that I'm forever grateful， 这个 that 就包含了所有上面这些东西。 Now let's enjoy this one last dance，然后就是他说让我们来享受这最后一舞，最后他这种是 much love， 非常情深意重 much love 逗号 Dwayne Wade， 然后就他这个一个名字，所以还是很有意思吧。好，再说阅读理解，阅读理解比较长啊，就是这个鞋盒因为我觉得也很难得，大家看是 Alpha Project， Alpha Project 的东西一般都会有一些说明啊什么的，因为他确实是做了研究和论证，然后设计出了一些新的东西。大家看这其实就是四幕，所以大家可以先看看啊，第一步是 Open External Midfoot Overlay Panel， 是打开这个 External 是外部的， Midfoot 是足中部的啊， Overlay Panel 就是盖上去的这个一个板子啊，把这个足中部的板子外部板子给打开，然后 Adjust Internal Fit Strap to Desired Tension。Adjust 和这个 open 前面这个动词是对仗的啊，一个是打开，一个是调整。Internal fit strap 内部的包裹的这个带 ，external 和 internal 是对仗的，后面再接一个物体。然后这个 to desired tension 就是你想要的一个松紧度。然后第三步，你调整好以后 ，attach 又是一个动词 ，attach 一般是用于附着在啊，或者是搭在什么什么上面，那这个就是一个动词，就粘在上面，对吧？粘在那个魔术贴上面 ，attach internal fit strap。To overlay panel, close the external midfoot overlay panel， 就跟这个 open external midfoot overlay panel 完全就是对仗的，然后也是一个图画下来，就把这个鞋啊给包裹就整理好了。
然后下面有一行灰的字，是整体给你再描述一遍这个四个步骤的一个鞋带系统的一个感觉的。它是 dynamic， 是动态的，对吧？ dynamic internal strap， 动态的内部绑带， and external overlay panel， 和外部的这个可以合上的这个盖板， work in tandem， 这个是固定搭配。一般我们说 work together， 对吧？但是稍微正式一点，就是 work in tandem，在书面上会好看一点。 To create superior midfoot lockdown， 来创造一个非常优越的足中部的一个 lockdown， 一个锁定包裹感。好，阅读理解就是告诉大家，今天还比较多啊，这个课上就有点长了，我有点累了。然后最后听力比较短，我就找了一个耐克的老的这个视频，然后是纽约时报的，我还是很喜欢去年的 Hyperdunk。这里有个设计师就说了， Hyperdunk is like everyone can wear and performs the highest levels， 就是 Hyperdunk 永远是给所有人设计的，所有人的穿着设计的，然后 performs the highest level， 那就是用最高强度的这个标准来设计它，就打比赛最高强度，那你什么该有的都有，对吧？其实 Hyperdunk 为什么是很多人喜欢团队鞋，也是这个原因啊。他就没有说 Hyperdunk is a 什么 team basketball sneaker， 他没有这样直接的说，或者是很概括的从外部去说，他从内部说 Hyperdunk is like everyone can wear and performs the highest levels. What with the Hyperdunk, it's kind of like the shoe that everyone can wear and perform to the highest levels. 编织面料他说the knit we are tuning around the foot， 他说这个编织面料是怎么包住你的脚的，他是 tuning around the foot，就是调整，在你围绕你的这个脚来调整，用了这个 tune， 这个 tune 就非常棒，因为皮质是做不到 tune 的，因为皮质是两块这个皮面一包裹就包裹上你的脚，虽然我老说老鞋皮质好啊，怎么舒服，但那仅仅是舒服，它没有办法通过工程学的方式去调整这一块的密度，这一块的松紧，因为它的这个整体的密度是一致的，所以他就说了一个 the knit we're tuning around the foot， 就是我们来调整脚周围的这个线的这个密度，比如说这密度他就说了 what we need and where we need it， 就是我们在哪里需要这个那个线，哪里又不需要这个线。 With the new knit direction we're really tuning around the foot what we need where we need it. We actually have a team specialized in knit， 他说我们其实有一个专门的一个 team， 一个团队非常非常擅长这个编织来处理这个问题。大家也可以听这个 knit， 它没有发 knit 啊，很多很多人喜欢说 prime knit fly knit， 其实不对的，那个 I 在这个 KN 和 T 中间是发短音，是 knit。 We actually have a design team that's specialist in knit。 我觉得去年的耐克的设计还是很成功，整个在运动学方面的研究还是很成功的，只是到了今年变得一塌糊涂，让我觉得就是特别特别趋向于跑鞋，我觉得有可能很多是关键的人走了或者怎么样，但这个视频还是做得不错，大家有空可以看一看，然后是纽约时报的，非常非常的标准，非常非常的工整，做得非常好，建议大家去听一听，然后对大家对运动鞋的这个了解啊，设计的了解也会更多，它还是需要符合运动员或者运动者本身的很多功能的，这也是我们节目一直强调的，运动鞋还是为了运动而生。好，今天这期节目就到这里，极客闲谈，让你应对期末考试还有考研升学都不烦。那蝙蝠的这个英文就其实 bat 对吧，但是兰博基尼为什么用了一个那么长的一个 M 开头的单词，因为兰博基尼所有的车都是根据斗牛命名的，斗牛的那个名字就西班牙的斗牛，然后他们的那个 logo 也是一头牛是吧，所以其实兰博基尼是有一个传统的，就是用斗牛的名字来命名，然后那个斗牛的名字呢，因为是西班牙的斗牛，所以这个名字是个西班牙语，那就不能读成比如说是 Mercy Lego， 因为很多英语你如果现在放这个单词进去找到一些英文的单词网站，你会读到 Mercy Lego， 但其实我还是建议大家按西班牙语的这个原文去读 Murcia Lago， 这我是查了很多，然后我就觉得哇，读西班牙语好有气势啊，比什么 Mercy Lago， 就是 Mercy Lago 就那个卷舌就很娘娘腔对吧，西班牙语就非常刚，就 Murcia Lago，那个重音在 C 上还不在 Lago 上，英语可能会在 Lago 或者是 Mur 上，所以他那个在一个非常不好发音的地方还发出了一个非常强的一个节奏出来，我觉得很 Hip Hop 你知道吗，那个我觉得那种感觉非常屌，所以我非常喜欢这个单词，最近都有点对西班牙语要上瘾了，对不起我说错了，不是 Marquis 是 Marquis。
Marquis、因为它的法语发音就是 Marquis， 所以它的英语发音就是这样，所以为什么大家学英语一定要找到根源，就是其实跟读音也很有帮助。再就是不要一眼看过去觉得这个词应该是这样读的，我刚刚就这样我就被打脸了，你知道吗？我就看了那个词，你前面是个 MAR 是个 Mar， 后面是个 Queen， 对吧？我们就读成 Marquis， 其实不是的，是 Marquis、所以之后看呢，我们会被人工把那个 Marquis 替换成 Marquis， 可能会那个录音上会有一点点听上去大家会有点不舒服，但是没办法，只能这样子了啊，不能让这个错误的知识再继续传播下去。